3月22号，赵薇在微博晒出两张照片，配文：这是什么信号？这是一种希望，喝茶的日子才健康，好好静心干活了。照片中，赵薇身穿红衣，手中拿着同色系的手机，低头自拍，手机将她的脸挡住了部分，仅露一双灵动的大眼睛，手腕纤细不少。另一张照片则为茶水与茶杯，看起来小日子过得相当滋润。网友看到后则纷纷留言道：是不是这表太贵了，怕刺激我们？演戏一时爽，一直演一直爽，怎么感觉瘦了啊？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